Ladies and gentlemen, if I could just make a little announcement now that most of the players have arrived, finally. It's time just to give you a proper welcome here to Jeju. I think it's fair to say that we have a collection of the best players in the world here, almost to the extent where you feel sorry for the rest of the world.大家朋友们好，今天我们是直接帮大家播50万港币买入短排的 Day 2第二轮赛事。那昨天我们有看见赛场上还剩15位玩家，然后呢，这些玩家里面有包括 Makita Badasikowski， 也就是 Fish 2013，然后呢还有谭轩，来自中国的一位玩家。那大家对他应该 也有点熟悉，这边还有 Isaac Haxton， 就是哈利波特， Brian Kenny， Steven Tan 来自香港， JJ John Juanda， Jason Kuhn， 还有我们来自马来西亚的 Wei Leung Chen。 Welcome back to Jeju for the coverage of day 3of the Triton Super Series event. It's going to be a lovely day today. We've got the final table, the final day of the 500K short deck tournament, and the field is absolutely stacked with superstars. There's 14 players left, and in that field you have, at your feature table, Brin Kenny sporting a lovely hat. I couldn't pull that one off. He's fresh off his Aussie Millions win. We have Ike Haxton, highly rated out here, we all know that. And then we have, of course, Justin Bonomo, who is the winner of event one. So he'll be looking to go back to back here in Jeju. So it's time to get the action underway. I think the players are nearly ready. So I'll throw over to our commentary team, Randy Liu and Lex Veldhuis.那我们看一下现在暂时积分牌的 list， 这边呢我们可以看见蓝桌上面有 Chua Yin Lin， Steven Tan 是暂时积分牌领先者，那在红桌这里是 Romain 跟 Badasikowski， 那这边他们暂时是红桌的 chip leader。 在黑桌我们这边看见来自马来西亚的 Wei Leung 跟 Jason Kuhn，暂时是黑桌的积分牌领先者。那今天我们是打前注15000。然后呢 ，button 位是30000。今天我们还要告诉大家，就是有一个6人桌的长牌，是第一轮今天开始。那所以今天如果我们短牌打到了冠军，接下来会直接给大家播放6人桌长牌的 action。好，我们比赛即将开始。Jamming all in with FD and D. And I call it night 10. Top 2. Yeah. I was putting you like Jack Queen, Pocket Jack. Yeah. You're right. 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屏幕上的特写是对着 Justin Bonomo。I was running hard. Yeah, I saw that. Yeah, so I'm running hard. I'm like, oh, shit, this guy. 今天我们的 Brin Kenny 又换回了这一身黑色的鬼调系的。
风格。The Louis Peter call was quite crazy too. Louis Peter call was quite crazy too. He called the people ready with thank you offsuit, then called the flop, and then called my jam in the third. Well, we're down to 7 players remaining. Once again, we're going to pay 8 spots with the 8th player finisher receiving 1.3 million, and the winner of event number 2 will take home 9,730,000 Hong Kong dollars. I'd like to wish you all the very best for luck. For the C1, yes, shuffle up the good days.这里是蓝顶娱乐场，也是在济州岛。我们传奇扑克每年都会在这里给大家带来超级好客赛的 action。接下来下一站是会在黑山，差不多是五月份开始为大家带来好客赛的直播。那现在屏幕上显这个玩家就是昨天赢下25万短牌买入的冠军 Bonomer。那看起来他对这短牌是真的是天才啊！他现在还在这个比赛里还生存着。那如果来两个 cash 的话，那是非常不容易的。他好像是说这次他是打了这一生第四次的短牌比赛。我们可以看到依然短牌还是大家在一线的牌手主流的玩法，都是在前位 limp 大量的底牌。那这边看见我们翻牌有三位玩家进入底池，那这里有枪口位的 Bonomo 拿18同花的牌，那这个 flop 发出来对他非常有利，他是又有可以买顺跟花的面。那这边 Brian Kenny 他是中了两对 K9 同花的牌，可以看到在短牌里面组合听牌的赢率是非常高的，即使目前 Brian Kenny 是拥有高低两对这么强的成人牌，但是在短牌里面波诺莫现在手持的顺花双抽依然是领先很多。他谨慎的选择跟注。那这里转牌是张圈，直接波诺莫拿到了他买的顺。那他这里再次过牌给 Brian Kenny， 在前置位的玩家由于位置劣势，他往往只能选择过牌去隐藏自己的牌力。而现在合牌到了一张红桃六，那么波诺莫由顺子已经提升为同花。在短牌里面，同花是比葫芦更加珍贵，也是牌力更加强大的。那不知道短牌的朋友们，这个游戏是二到五的牌都有被抽走，然后呢 ，A 是可以当五用的，也可以成五六七八九的顺。好，这一波诺是下了一个重注。那这里我们看见在合牌 ，Bonomo 他没有过牌，他是选择了零打40万积分牌，顺利了拿下底池。他在合牌拿同花，在前置位下重注。一方面是为了抓取对手可能存在的强牌，比如说三条以及顺子，一方面也是
使自己的牌力显得两极分化，对手可能会赌他是 bluff， 拿一些边缘牌去抓他。那这里我们看见 Brian Kenny 在枪口位的位置拿到 A9 头花的牌，跟住了三万。其实像我们可以看到，很多高手在自己拥有绝对牌力的时候，在合牌不会害怕对手支付能力的问题，而去选择下重注。他们很少去会下一些轻的隔离注，所以就像是长牌一样，我们经常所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下注要心狠，要手硬。那我们看见这边 Devin Tan 跟住了一下，然后 Isaac Keston 用 K 勾的牌在 cut off 位全压做了个 all in， 顺利拿下底池。因为在这个盲注级别，他只有五十多万的筹码，在这个码量，他是完全可以在后置位用一些这样的牌力做一些 squeeze。如果成功，一旦他偷取底池成功，那么一下子就可以增加五分之一的筹码量，是非常的可观。而一旦对手跟注，即使他被跟注，由于短牌的机制问题，他的摊牌赢率也是非常的可观。那这里我们到红桌，看见 Romain 在枪口位。跟住了三万 ，Jetton 用十九在 cut off 位也跟住了。那这边 Badzikowski Fish 2013在庄位加注到165000的积分牌。那在这边 Romain 他选择跟注。好，我们看这个右下角有显示，这次50万港币短牌买入，一共有69位收买入，然后呢，现在现场还剩14位玩家。可以看到九狮同色这手牌是一手非常好的游戏番后的底牌。那由于在前置位已经有一位玩家跟注，带给了 Jetton 很好的吃注比，所以他这里选择用九狮不同色也在 CO 位关杀位跟注。那我们现在是三位玩家进入 flop。对，我看一下这 flop 是勾勾十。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见战十。Badzikowski 也还领先，然后呢，我们这里的 Jetton 他有中两对勾勾和十十。可能会有一些不太熟悉短牌的玩家会觉得，这位 Jetton 会不会玩得太松了点？九十 O 这种牌，在不利位置的情况下跟注庄位的一个大额的下注，其实不是这样子，我们可以。通过前两天的比赛看得出来，这位 Jetton 关杀位玩家是我们全桌甚至整场比赛数一数二的谨守玩家。那以他这样的谨守，都会选择在这里玩九十 O 这手牌，也正说明了这手牌在短牌里面的表现是非常好的。在特别是在 versus 前8%的范围的情况下，九十这手牌，他在牌力尺上的表现是远远高于他这副牌。在明面上的感觉，对阿头跟我们说过，勾十、十九跟九八是可以翻牌后表现非常好的。这个机制是由于因为短牌抽掉了2-5几张小牌，所以牌力间的间距更加小，那么沉顺的空间更大，沉顺的概率也更大。任意两张牌进去再翻牌得到买顺面的概率是19.6%。到19.8%，这是几乎是长牌的两倍。而但凡你在 flop 有两头买顺，你在合牌的成牌率有48%，也就是接近一半。所以像8、9、9、10、10勾这三手牌是上下不封顶，能买到满顺，这样三手牌在短牌里的表现就会显得非常的好。
那现在我们到蓝桌，看见 Isaac Haxton 跟 Brian Kenny 两位玩家打了个 all in。那在这里呢 ，Haxton 他是暂时领先 ，Brian Kenny A 圈，然后也有 hold 住。好，这边我们可以看见 Isaac Haxton 从他身上有了 double。那再次回到红桌这边，我们看见 Badis Zakowski 是在河牌，是暂时是拿到了顺。而且在面对前面两家玩家过牌的情况下，在攻对面，他的纳兹顺应该还是比较能给他信心，觉得自己的牌力是领先的。对，因为我们看见在转牌、合牌，他前面两位玩家都有过牌。那这里 Badis Zakowski 他选择打得比较谨慎一点，做了一个 check。那我们也看见对方的两手牌里面都没有办法支付给他任何的 value bet。对，这里费雪尔赢三在合牌选择后卫过牌顺子，不但是因为在攻对面他可能会在一个大底池遭遇 bet 出去被对手操作的空间，也是在思考对手范围里面有没有一些能在这个面支付给他的而又小于他的牌型。他思考了很久之后觉得两者之间可能权衡一下还是觉得 check 比较好。那这里开启 hijack way， Brian Kenny 拿到 A6 同花的牌，选择全压他的315000的积分牌。那现在我们 action 到了 trying link， 来自马来西亚的玩家。那我们看见他这边是拿 A7 不同花的牌，那他这里筹码是远远超过 Brian Kenny cover 他。这里他不但要考虑前位玩家的牌力，还要考虑庄位的玩家。那这边我们看见来自香港的 Devon Tan 做了一个 call。 三张草花哦，两张草花。那暂时现在是 Brian Kenny 领先基本上是 join dead， join dead， 因为他在转牌的时候拿到了顺。I just want, you know, I call your own and then, you know, Steven Lujan. Yeah, of course. 那 Intra 在这边说他想call 他的 all-in， 但是呢他会担心下一位玩家就是 Devon Tan 会做什么动作呢。他比较担心他做了一个跟注之后会遭遇后位玩家的 regen 做一个反向挤压。那他这里的 A7 是明显跟注不了庄位玩家的 all-in， 那就会平白无故的损失30多万的筹码，所以他这里选择了放弃。由此可见在短盘里面位置的优势是多么的重要。那我们在这边枪口位看见 Bonomo 拿了 A9 头花的牌，那 Brian Kenny 也同时拿了一样的手牌，是 A9 黑桃。那 Trying Link 在 Hijack 位拿到了一对八。那这是前两家他们都选择了跟注30000积分牌。这里直接选择加注，我们看见他选择了加注到18万的积分牌。我们也看见前一个比赛
trying lean， 他还是选择 preflop 打得比较激进的一位玩家。对，但在这里 hijack 位拿一对八去做一个这样的 squeeze， 在这张桌子上的体系里显得是有点冒进。不过对于翻前的任何激进动作，我一向是表示赞同的，因为在短盘里面牌力压制不显得那么的重要，而打对手的弃牌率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越激进的玩家在这个游戏里面的表现会越发的好。啊，这里波诺模式在前位拿一手也比较边缘的 A9 同色选择跟注，显然他也是清楚的知道对方玩家是一个偏激进的玩家，那他的手牌范围里面的质量未必很高。那这边翻牌发出来198，我们看见这里 trying 他是中了三条，那 Bonomo 他是有中对，还可以买卡顺。这个牌面对于后卫玩家是非常的好，因为他的形象在牌桌上是偏松胸。那么当 Bonomo 用 A9 选择在前置位防守并且击中了9的情况下，至少应该会支付给他一条街。1.2。啊，传音令在这里询问了伯诺蒙的后手筹码。那这边我们看见传音令他在考虑下注要多少积分牌。那他昨天在采访的时候也说过，他觉得这些来自西方的玩家非常喜欢看 flop， 然后呢，他们觉得他们翻牌后的能力很强，所以他们跟这些东方玩家打翻牌后，那 try in 的他的 strategy 就是他想把翻牌前的底池搞大，然后给这些玩家更大的压力。啊，面对一个275000的下注。Big flop. I didn't expect you to fold that. All in your range. You flip all your ace queens with it? 啊，他秀出了他的一对八，略显得放松。我不知道他这样子一个动作在这张桌子上会给他带来什么样的形象利用，还是带来一定的麻烦。因为我们知道在这张桌子上，各位玩家都是搜集信息的能手。任何一个 tails， 任何一点底牌信息都会暴露你的一些策略。如果是我，我是一定不会在这里秀出我的一对八。那这边我们 action 到了红桌，看见 fish 2013再次进入底池，这次头哥往上来啊！在这里是他拥有九勾。啊，在这里转牌 ，remain， 他是可以买花，然后呢，暂时他是 queen high， 还是领先 ？queen high 领先 ，go high， 不但领先，他的概念也比 fish 2013更强一点。Fish 的手牌不支持他跟住转牌的下注，那么这里应该会对任意的 bet 弃牌。那他下注了145000的积分牌，顺利拿下了底池。这是一个简单轻易的弃牌。这边我们看见 Makita Badzakowski 是前注有144个，暂时是这桌上五位玩家里面筹码排行是第二名。
Remain 在枪口加一位拿到了千石杂色。啊，我们看到了谭轩。好，我们看见这里，谭轩他在 cut off 位拿到圈六杂花的牌，但是呢，因为他有位置的优势，他好像在考虑是不是要加注。好，他选择加注。然后他这里加注到155000的积分牌，在 CO 位选择用圈六杂色这样的牌加注 squeeze， 是一手不太常见的操作，相对于这些喜欢玩小球牌的西方玩家。但是得到了不错的效益。我们知道短牌是一个翻钱激进程度很重要的游戏。那我们看得出谭轩这短牌对短牌的了解还有水平是非常高的，他也是我们好像国内大家都说短牌打得最好的一位玩家。我个人而言，我是比较欣赏谭轩在翻钱的这些操作比较多的范围和一些策略。在我自己打短牌的时候，我也会在前位令很多的手牌去防护自己的盲注，自己的 anti， 而在后置位我几乎会利用非常大的范围去挤压前位。我几乎会在 CO 位和 dealer 位做零到前30%的范围做一个加注，一般加注是10到12个 anti。 啊，这边我们看见枪口位 Remain 拿到 AK 加注到125000的积分牌。那他这边这个位置选择加注是非常强的，我们有好多次有看见玩家在同样的位选择 AK 是跟注进来的。那他们有不同的策略，他们会做一个比较平衡的，有些玩家他们会任何大的底牌都会平跟进来在前位，希望后位的玩家打得比较激进来做一个挤压。但像谭轩这样子在翻前稍激进的策略是需要与之相匹配的翻后的优秀功底，因为当你的翻前的手牌质量是明显弱于对手的时候，那么位置优势以及你的翻后技术是必须要拿来弥补这些的。你的只有当你的翻后技术能够真正实现你的翻前牌力的权益的话，你才可以选择翻前激进的游戏你的手牌。如果你对你的技术还不够自信，你觉得你还不能够在面对对方有牌力优势的情况下去实现你手牌真正的 EV， 那我还是推荐在翻牌前打得保守一些，在你开始学习短牌的阶段。啊，这里我们到兰州的 action， 看见 Demon Ten 在枪口位用勾勾跟住，然后呢，接下来三家都有跟住进来。然后现在我们到 trying link， 在庄家位拿到 AK 的牌。那依照他的个性，这里 AK 是一手毫无疑问的需要 squeeze 加注的底牌。
他有后手220万的筹码，我不知道他在这里会选择直接 all in 还是做一个。他做了一个10倍的加注，也就是20个 ante， 完全可以。在面对4家 limp 的底池，做一个30万的加注。那我们现在 action 回到枪口位的 Devon Tan， 那他这里手持了一对勾，那也是有点纠结了，几乎没有给任何对手一个很优秀的游戏翻牌后的空间。嗯，我们已经说过勾勾好像在这短牌里面比较难处理，对，并不是一手很强的牌。那当然我们桌上这些玩家对他这里加注，看他的量也加注的那么大，都有一点怀疑。看起来他是不是只想在翻牌前拿下底池。那这